话说看过不少，够不够高，够跳够吵，分寸要恰好。说你老头压抑嘴角，翻个白眼加速心跳，看你没招，看个傻笑。我想我被撂倒。你喜欢跟我聊聊聊，你说的我都聊聊聊，但别只对我聊聊聊，聊起来啊，聊得我受不了。你喜欢跟我聊聊聊，你说的我都聊聊聊，但别只对我聊聊聊，聊起来啊，要聊就聊到老。行走是人工，聊聊春。倾听事务所，倾听你的声音。我们现在听到的这首歌呢，来自于孟庆儿今年2021年发行的一首单曲，叫做《撩》。那我们一起来欢迎今天的来宾孟庆儿。Hello， 主持人好，还有听众朋友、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孟庆儿孟孟。我们孟庆儿啊，现在已经手上拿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专辑的画面，耶！ Yeah， 对，这是我的新单曲，叫做撩《撩撩妹的撩》。哇，撩妹耶！而且是你自己词曲创作的，是，这是我们公司全制作，然后词曲是由我创作的。嗯，哇，你一个女生为什么会想要说，用"撩"这个词？感觉比较说男生好像特别常用说"撩妹"，我要撩谁？对。对，就像这个我的专辑形象一样，这个就是一种哈，你要撩我吗？我不太好意思被撩，但我好像有点享受被撩这种感觉。所以是在写说一个女孩子怎么去看她被撩的时候，她从一开始可能切，我才不会被你撩到，我不会上钩，然后到后面开始觉得你也蛮可爱的哦，然后到后面觉得两个人很聊得来，然后她撩得你心痒难耐，开始你也有一点欲拒还迎的感受，然后到后面觉得我受不了了，这样子就是我也、对，那然后就是也希望你不是只是玩玩，你要撩就要撩起来，爱要撩就撩到老。对，天哪，我觉得这首歌是一个专情的表现耶，它其实是很有深度的，它不是那种肤浅的撩法，不是风流的撩法，对对，它是专一的撩法，是非常专情的，是，为什么会说？因为我看到你的撩的 MV， 你的幕后花絮里面，然后你说撩这首歌，你觉得它是一首紫色的歌，对，为什么是紫色？这个画面也是紫色的，是啊，我不知道啊，我在写的时候我就觉得它紫色，没为什么，好特别，因为紫色它是一个很暧昧的颜色吧？你这么一说，我觉得有，它是一个神秘。暧昧，它在粉红跟红的中间。对，我没有 say 好，可是我突然讲出来觉得好有道理哦。粉红就是自己说自己很有道理，粉红很浪漫，然后很有那种恋爱少女的情怀。对，然后红色是炙热的感情，所以它刚好紫色介在中间呢、在恋情有一点点萌芽的时候，然后有一点压抑的这种暧昧。所以其实，撩他也在讲一个我觉得我歌词写的还蛮有画面的。如果大家去看歌词，会看到那个一开始，然后渐渐心境的转换。对对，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很紫色的歌。所以在写歌的时候，我就觉得它紫色的。后来在拍 MV， 还有在拍宣传照的时候，我都很直接的跟我的摄影师还有我的美术设计，我说我就是要粉色、紫色。原来我觉得每首歌都是一个颜色。为什么啊？你会自己听到一首歌会觉得有一个颜色出来吗？有画面，然后有颜色。因为写歌其实就像画一幅画一样，对，画一个情境，有什么样的人物，有什么样的剧情，然后每一句歌词或是一整个歌，它可能有一个大概的画面。像下一首歌，我就觉得，下一首歌比较难定义耶。下一首歌就是一个深色的背景当中有一抹白色，我觉得哇，好神秘的感觉，或是很凄冷的感觉，有种扑朔迷离的感觉。你刚刚这么一讲，说一个深色里面有一坨白色，一坨是什么？有一个白色，对。很好玩的一个思考，就是听歌的时候就想画面。我觉得如果听个歌的时候能够让大家有画面、有颜色出来，那是一个成功的
氛围，对对，嗯，真的，就是你听到这首歌的时候，你可以想象这首歌的画面，想象这首歌的样子，欸，我觉得这很不容易，嗯，对，也是创作很好玩的地方。对啊，那这首歌刚刚有提到说歌词其实是很有画面的，但其实歌词有分男生跟女生，对，有不同的歌词。哎，听说这个男生跟女生的歌词其实是有不同的意义。男生的歌词是由影子计划 Shadow Project， 我这是非常的荣幸可以邀请到他们。嗯，他们其实出道没有很久，可是我觉得他们的音乐很屌，非常厉害。而且他们的出道歌曲就是跟周汤豪合作，对，所以我一听他们的歌，我就觉得好，我好想跟他们合作。那其实男生的歌词，他也是一个不确定感，他想要关心你，想要引起你的注意，但同时他也自己也没有把握。嗯，对，他也是在邀请我们，是不是？我们是不是一起来创造一个未来的什么？对，然后我想邀请你来进入我的世界。其实虽然说是我觉得是男生在撩我，但男生的角色是我中了你的招。这次是唱下唱，中了招，中了招 ，Maybe we should try it out，try it out。哎，这一段，对对，就是我们现在听到的这一段。所以他就是男女生彼此在这个暧昧的情愫当中，一起都想主动，但也都很怕被拒绝。这种感觉，我觉得这种感觉我好像很能体会，欸，是吗？你也在这个情境当中吗？我突然间觉得说，欸，其实在爱情里当中啊，大家都会希望对方主动，可是自己却不愿意主动，或者是当别人主动完了以后，你还会想说我要保留多少，我好想，我其实很想主动，欸，但是要吗？对，其实我很想主动，但是觉得说，这样会不会太超过了？对，里面有一首歌词，里面有一句歌词是：假如我上钩了，你可不可以收山？他想要承诺，可不可以就这样爱我到老？对对对，你不可以撩别人哦。这又是一个专一的表现。对，没错。我们现在讲到这么多感情的议题啊，那我想问问说，庆儿自己、梦梦自己啊，自己在感情当中，你觉得你是感性的人还是理性的人呢？我很感性，我是一个很感觉派的人。哦，真的啊。突然想讲一下，因为其实我平常我在教声音，教说话跟教唱歌，你知道一个眼神视觉的视觉截取，就是说一个人说话的时候，他习惯性的看哪里？你有没有发现我刚刚是看这里？对，我其实不是故意的，只是我在解构我自己的行为啊。看上面的人呢，偏视觉系，就如果一个人只跟你讲话，然后他一直说。其实你知道吗？怎么样？什么一直往上看，他是视觉的。然后如果他是往左右这样看，他是听觉的。如果往下方看的话，他是比较偏感觉系的人。然后左边右边又不一样，就是有分创造系的跟逻辑思维系的。然后我就是那，你看我很神奇，我就是习惯往下吗？我偏往下的，我偏往下跟往旁边。然后我偏往右，右边是什么？创造。对，就是比较感觉比较属于画画啦、音乐啦，都是右脑的东西。对对，左边就是比较逻辑思维或记忆类的、语言类的。好特别哦。突然帮大家科普一下。对，突然间上了一课。完全没有想过这个视线。你问我是什么系的人，我等一下来趁机观察一下你是，看一下我是什么系的人，你是哪一个系的？突然很害羞，对不对？连我自己都不知道。那突然间觉得，那我要看哪里？很怕被人家看穿，怕被看穿了。你们在看哪里？你们在看哪里？可以看一下哦。现在的观众在看哪里呢？对，而且很好玩哦。如果你问你的男朋友说，你昨天晚上跟谁出去，然后他给你看右边的上面。那就是视觉的创造。No， 他应该是要视觉的回忆。那就代表他所说的不一定是真的。很好玩，这事情很好玩。哇，真的好特别，怎么会涉猎到这个领域啊？因为我是新闻系的，然后我们以前其实就是在学一些语言心理学，语言逻辑学，有学到这部分。毕业以后我自己也有去小小研究一下，然后我们会教
教说话技巧啦，教声音的运用啊，嗯，其实都是会提到这些哦、嗯，好特别、嗯，好特别、嗯！今天居然可以帮听众来科普一下，科普对，人家是老高与小莫，我们是那个老孟与小晴，没错没错、太有趣了。那我们回归到撩这首歌啦，好，我们讲了这么多，还科普了，那其实我们还没有完整的提到 MV 的部分，嗯、欸、，MV 其实一开始就有一只猫走出来，对，哇，哎、欸，自己很喜欢猫吗？还是为了这首歌里面的歌词有说，哎、欸，逗猫棒？对，就是因为有这个逗猫棒，而且在动物里面呢，狗是比较不适合用撩，但是猫就是很适合去撩它，嗯，对啊，因为逗猫棒的感觉，对，你去引诱它、嗯，然后猫就是你越逗它，它就越想要，嗯、这个互动我觉得很有趣，也可以放在男女之间、嗯，所以我就把它想到了歌词里面。然后这个歌词其实我当时真的只是想要去叙述喵哦，可是喵是什么？叙述猫，但是后来就很多人喜欢。把它有点想歪，你知道，好像有点暗、嗯、性暗示在，嗯，对，因为还有一句是“这逗猫棒我爱不释手”，很有想象空间、欸。可是我写的时候我没有想那么多，你一讲我才突然间发现有这回事，不然其实我一开始也没有发现，嗯、就听的时候不会察觉到啦。对、嗯嗯嗯、对啊，哦，逗猫棒，这逗猫棒我爱不释手，就是大家就说很爱留言在 MV 的下面说，请问逗猫棒是这样哦、嗯。然后，所以我在拍 MV 的时候就。直接跟导演说，我想要有只猫在里面。嗯嗯，就是要一只猫的呈现。那只猫叫李白哦，它有名字。哎、欸，为什么叫李白？我怕他问他主人。对，因为我们都是那个文人的后代。嗯，哎、欸，真的耶，对啊。要不要介绍一下，其实你是谁的后代呢？哦，这个每次讲每次被骂，不过还是可以讲，就是。嗯，孟子的第73代，嗯，因为我们其实有个通天谱，对对，孔孟颜真都用同一套谱，然后我们是张献庆反响，我是庆字辈，嗯，这样子排下来，然后因为我是隔代教养的小孩，嗯，爷爷奶奶从小就很喜欢跟我说这些，孟子啊，孔子啊，大学中庸啊，还有谁谁谁啊、嗯，所以长大以后我就有一个使命感。才会带到我的创作，或是带到我的演艺生涯里面。嗯，对，因为我觉得 this is where I'm from, this is who I am。所以，对，很多人会觉得我卖弄啦，或是什么。可是，这就是你啊。对，对我来说，我觉得这就是我。而且，因为我不是只是去说，哎，嗨，大家好，我是孟子第七三代。我是真的相信人性本善，然后我也希望能够在传递观念的时候去传达这个。性善，或者是能够、嗯，就是做一些对社会有益的这样子的使命。嗯，没错、嗯。其实像你自己也有倡导一些公益活动啊，嗯，有一个大梦想家计划，对不对？对，我在2-3年前，那时候我公司也还没有创立，然后又不红，所以目前工作也很多很少。嗯，所以我就创立了一个。大梦想家公益应援团、嗯，然后因为爷爷奶奶走了，我一直很想回馈他们，然后再加上自己小时候，嗯，会觉得我知道小孩如果没有在一个健全的家庭长大，其实心里是很有缺乏的，所以对于小孩跟老人这一块，我就特别想要去服务他们，嗯，所以一开始就跟我的老公，就我现在的老公，还有我的干弟弟。我扮邓丽君，然后他们扮刘文正、嗯、或是蔡琴是我们就去采衣与青，或者是当哥哥姐姐去带大家唱唱跳跳，嗯，然后到现在越来越多的资源加入，我们每个月都很享受这样子的时光，我都跟那些爷爷奶奶说用我的破台语说今天你很欢喜呢，我看你们欢喜，我跟你说我更加欢喜，就是、欸、其实不会台语破啊，蛮破的，超破。我每次被在讲台语，大家都笑了。但是就没关系啊，讲给他们开心，而且能够看到他们开心，真的，
我觉得那是很大很大的疗愈，那是比我们去外面演出的时候获得掌声跟尖叫还要深层的快乐。对，你会不会觉得说做完每一次的公益活动，其实你回想这些都可以想到他们的画面，他们的笑脸，还有想到他们的哭脸。嗯，还有哭脸。有有有、嗯、就是我二月除夕夜的小年夜，好像是小年夜，我去新竹服务一个安养长辈的机构、嗯、然后我唱第一首歌甜蜜蜜，就有一个爷爷哭、哦、而且是那种长很可怜这种这种哭、嗯、然后一看很心疼。可是你就是知道，我后来听一些这些志工还有他们的服务人员说，他就是很怀念他跟他太太以前的时光，所以听我唱这老歌就想到了太太、哦、然后后来我就去抱他，他真的给我从头哭到尾可是他不是那种很悲哀的哭，他就是那种感慨想念的哭。嗯，看得我既心疼又觉得也很有感触，我就去抱他，然后他就也抱我。我们那时候拍了一张拥抱，我们拍了一张照片放在粉丝团，我觉得那张照片很生动，就是我们两个人的脸都不太好看可是很真，那可是很感动啊，就是很真挚的情感。嗯，这个活动这个公益团队已经跑遍了全台吗？目前就是台中高雄都有跑过、嗯、新竹比较常去，嗯，然后当然台北还是最常去的。嗯，对，所以未来希望可以到更多不一样的地方。是、嗯、然后也呼吁如果你不小心有听到这个我们的节目的话，也可以来私讯我的粉专说我们很希望你来哦、喔、一起加入这个团队。嗯，加入或是需要我服务我都觉得很棒、嗯、是哇，就是真的是一个性善的表现啊。嗯，就是每个人都可以付出一点，对、嗯、回馈给这个世界更多的善良。嗯嗯 嗯， 嗯，没错。那其实我们现在回归到说撩这个 MV 好了，刚刚一开始讲到猫啊，嗯，那这个 MV 当中你还有唱跳，嗯，会不会觉得说哦要这样唱跳其实是很困难，在这个 MV 当中你觉得最困难的点是什么呢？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哦，就是有一套要穿白色的皮衣跳舞，嗯，那个皮衣其实真的很紧，所以在跳的时候很超 K 的啊、很难展现自己吗？对，动作就会比较小，嗯、然后其实我觉得都还好，没有什么特别难的事情。最难的应该算是，这是我暌违了三四年以来重新出发，的一支单曲，嗯、所以。做什么事心里都觉得很难，就是事情其实没有很难，但心里觉得你要一直跨过一个新的坎。嗯，那个过程，对，那个过程很难。嗯，原来比如说我要唱跳了，好，那我心里就会觉得压力很大。那因为我小时候跳啦啦队的。哦，你小时候跳啦啦队？我还有教过世新的资管啦啦队。哦，真的呀、我以前是真的啦啦队的。嗯，所以小时候其实是很爱跳很爱动，后空翻什么的之类。哇，那真的太厉害了。但现在真的年纪大了真的不行，我跳半首我就觉得老娘真的跳不下去嗯，就重新恢复到目前的这个状态还是要一些很大的调试，因为我这几年都已经在做幕后，帮别人制作，做广告，做说涉略电影配乐，然后做艺人的专辑，现在再次自己回到目前，就是真的心态都要重新调整。原来其实说从幕后走到目前啊，心态上一定有很大的转变。你觉得自己觉得说最大的突破是需要面对什么呢？其实是性感。哦，性感啊。对，我想大家可能会现在一般跟我不熟的普罗大众接收到媒体的资讯，看到我一定觉得我就是一个性感的人，我就是可能迫不及待的要展现身材。嗯，但是大家可以去看我出道的时候，我第一个节目，当时因为孟子改编这些东西，然后上了一些综艺节目，
我是穿高领长袖还有长裤啊，包紧紧，我包紧紧，而且是刻意包紧紧。嗯，我私底下其实是穿，可能会穿细肩带什么的，但我上节目，而且我以前是啦啦队的，我就是不停的露肚子。但是我出道的时候我却选择这样子，这是一个框架跟包袱。我很怕大家觉得我卖弄欸。嗯，原来。而且我那时候第一个节目的时候，在我旁边的是鸡排妹，是嘉纯、啊。嗯，对，她开到肚脐，就是开到很低胸这样子。然后你第一次是包紧紧这样。对，我高领长袖长裤。嗯。所以你看这个心境差多少？嗯。而且我觉得现在就是我觉得我不会想那么多，然后该性感就性感。那。如果你因为性感注意到我，很感谢你，但是希望有机会可以让各位观众听众知道，我不是只有性感。当然媒体都选择用性感当标题，嗯，甚至我昨天才有一个什么露点的新闻、嗯、可是其实根本不是，那真的是我连露我那张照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如同我们刚刚宣传的照片啦。我上综艺节目的时候，这个宣传版，然后被写了一篇说孟杏儿露点，所有媒体都抢，就是都抄这个新闻，嗯，所以几乎五六家主流媒体都是孟杏儿露点，是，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连胸口都没有露，这是一件衣服，嗯、然后这只是那个。因为它是绸缎的，所以它这边有一个垂坠感、嗯。但新闻写说，我解开了我身上的小可爱，露出了里面的小草莓，我真的要昏倒。怎么会写得这么暴露呢？有新闻点吧？嗯，没错。对啊，我就很怕一直这样歪掉。请大家多听我的歌，还是有一点，还是有一点东西啦。对，我们其实回归到作品里啊，这首歌有非常丰富的画面啊，嗯 ，MV 其实非常用心，我觉得，而且你说紫色的歌，哎，这首歌的 MV 其实就会让我觉得就是紫色派，嗯，真的是一个很棒的呈现，紫色、粉色，然后一只猫，对，对，而且猫还不时的穿插在里面，嗯，其实他用了蛮美式的手法来拍摄，嗯，对，然后反应也还不错。对，然后下一支现在也在进行当中，就是完全不一样的曲风，哦，截然不同。对啊，希望大家可以期待看看，我们值得期待一下这样子。那其实今天在节目当中，我有设计要跟梦梦玩一个小游戏。什么游戏？我们来玩一个快问快答。好，你准备接招了吗？要多快？那要3秒以内，没有。好，3秒以内。我们尽量越快越好。好啊，好。好啊，那我们现在正式进入到游戏的部分。嗯，今天是玩快问快答，今天的来宾是孟庆儿。那我们现在背景音乐听到了孟庆儿的《撩》这首歌。嗯，那我们准备好了吗？好，好。第一题，最喜欢的季节是秋天。最近最喜欢的歌。撩啊，最喜欢的颜色绿色。那你最常跟馒头说什么话？3、2、1，馒头。这是平常跟馒头讲话的叫他，对对对，馒头。那最吸引你的国家是英国，因为我出生在英国伦敦。嗯，近期最感动的事情。最感动的就是撩的 MV 点阅破10万，哇，恭喜恭喜，还需要继续努力。好，那最爱吃的东西是什么呢？蛋。哦，这么简单。蛋。好，对，浪漫还是实际呢？实际。哦，最害怕的动物？蛇。最近最好笑的事情？啊，我很不好笑欸。哇哦，那我超不好笑的，怎么办？好，我们游戏到此结束了。Okay， 刚刚提到说馒头，其实馒头是你的狗。啊，对。对，哎，馒头是怎么样来的呢？它是我妈妈的狗。我妈妈养了12年之后呢，因为我跟妈妈感情其实本来不太好。然后馒头妈妈走了之后，我就把馒头接来跟我住，然后就继续养它。其实那时候房东太太不愿意让我养，她说你要把狗狗送走，不然你就搬走。我当时其实义无反顾，就觉得我不会放弃馒头，因为我觉得馒头代替我陪了妈妈很多年。然后妈妈走了，我领悟到人生很多的道理。所以我非常珍惜馒头，我觉得它是代替妈妈陪伴我继续存在的一个很大的象征。
然后因为我很感谢他，所以基本上他在家里做什么事情我都不太会怪他。你就是把他当成说，哎，好像是一个妈妈的陪伴这种感觉。对啊，然后他真的宠物就是家人。我以前从来没有想过我也养狗，而且我还写了一首歌叫《馒头》。嗯，真的吗？对啊，我想今年也会跟大家见面。哇，是一首可爱的歌，听起来就很可爱。而且是真的是给馒头的歌吗？哦，对，而且我之前演唱的时候，有时候办那种小型的专场啊，我都会唱这首歌，然后馒头都会上台。哦，馒头都会上台，对，大家可以亲自跟他见面了。对啊，所以馒头现在是小有名气。对啊，他走在东区还有西门町都会有人远远说哦馒头，然后就不知道我是谁啊。大家知道馒头，欸，那路人会不会想说他哪里有馒头啊？对，不知道他是想说哎馒头嘞，对对，是狗狗。太有趣了。那刚刚快问快答当中其实有讲到说你出生于英国，欸，我觉得蛮特别的，在那里待了多久呢？一开始，待两个月啦。哦，两个月而已嘛。对啊，真的是也不给我待久一点。是，因为爸妈在那边认识，我爸是伦敦大学的，然后妈妈在法国留学去英国玩，两个人就给我一个月结婚，然后就生下了我，然后回台湾他们就离婚了。对，所以你说浪漫的背后是有代价的，不一定。刚刚我说浪漫还是实际的时候，你马上选了实际。可能大家会觉得我很浪漫，我很感觉系。可是，我觉得我的感觉是一个过程，但我在做决策的时候，我会回归到实际面。因为我是金牛座吧，可能啊，对，会比较实际，比较实际一点。其实我觉得浪漫跟实际啊，真的是看事情而定的。对，我们可以保有浪漫的内在，但是实际的外在。再说一次，浪漫的内在，实际的外在。哦，好像不错哎。我想一下，那如果浪漫的外在，实际的内在，哦，那就好像。可是有点，好像很矛盾。突然间觉得这个听起来会比较矛盾一点，而且好像你不开心。内在浪漫，太有趣了。对，很有趣哦，很有趣的说法。真的非常有趣。那刚刚我们讲到说，你的 MV 已经破了点阅，让你很感动。对，因为其实不容易，就是重新出发，然后要用歌手的方式让大家认识。十万可能对很多唱片公司歌手来说是一个很简单的数字，但对我来讲，我觉得已经有一个不一样的突破了。但我不会因此而满足，对，还是希望大家要拜托帮我去点，里面有很好看的猫咪，很好看的 MV 画面。我们一起在 YouTube 搜寻撩撩妹的撩，孟庆儿撩。对，孟庆儿撩这首歌的 MV 一定会让你觉得，非常的丰富，对，而且非常的洗脑。我自己听完这首歌，哇哦，就是这几天我脑海里都是这首歌。这就是我再次回到目前，我觉得我不一样的地方。以前写歌，就写自己开心就好，现在就是我必须要让这个歌一听大家就有印象。你真的做到了，太好了。甚至我还没有唱完这首歌你就要会唱了。嗯，对对对，我觉得这个副歌啊，因为你在歌词当中用了不同的撩这个字。有撩，有撩，有撩。对对，哇，好特别哦，怎么会这样子想写这样的歌词呢？是为了这个记忆点吗？对，就这样。副歌就是要洗脑。对，可是这个观念是我以前只创作的时候没有办法这样思考。我会觉得洗脑什么洗脑，我要表达我心中的感受啊。怎么洗脑呢？对，我没有，我就是要表达我的感受，我要说很多事。但现在就没有，现在副歌洗脑就先洗脑。我要让大家朗朗上口。对，所以我其实主歌跟 AB 段我都讲了很多事情，对，但没有关系，我不求你们记得 AB 段，但是 C 段你一听就要聊聊聊，第一次你就要回这样。对，真的，我听完这首歌马上就记住了。太好了。对，就是这首歌非常值得一听的地方。那我们讲到说，已经破了点阅率，一定有很多的歌迷朋友啊。你会不会有记得说哪一个歌迷朋友，或是说有什么歌迷印象深刻的事情呢？其实，
这一波的歌迷朋友，我想要讲的是，我以前比较以前的时候，我那时候写孟子，把它写在歌里面，没有正式发行，就是在网络上，现在可能也还搜寻得到。然后我当时有两位，一位是来自监狱的信件，监狱的信件说他在里面，然后看到我的外景节目，然后可能有搜寻到，可能不知道有些可以上网的时间，听到了我生于忧患，死于安乐，把孟子的篇章写进去，让他在监狱里面的时候很有力量，就是他觉得，当然他可能做了一些错事，但也伴随着他度过那段黑暗。还有一位当兵的朋友也是写信给我说他在当兵的时候，而且是写信哦，很特别哇，手写非常有温度啊。对对对，因为有时候讯息真的很容易就淹没，然后看过就对，这个网络科技的年代就是大家就是讯息不断的传送，对，但是信件我就真的会记着，对，因为我记得我前阵子也有收到讯息，就是说很喜欢我的歌，然后一直以来看我出道，然后看着我起起伏伏，什么支持我这样子，所以这样的讯息我也非常感动。可是我印象最深刻就是一位当兵，一位在坐牢的朋友，然后写信告诉我说我的歌有带给他们力量，对，所以我接下来好感动，在歌曲里面还是会让大家觉得很烦的去听到一些人性本善啦，或者是生于忧患这样子的观念，是这些歌其实真的做到了，就是影响到他们，觉得说，让我有力量，让我觉得说，我发自内心的想要去改变，能够有一个寄托，有一个力量。其实，我觉得这个是我们预料不到的，有时候可能我们一个微笑，一句话，一个握手。就是一个牵人家的手，然后一首歌，可能我们做的时候我们都觉得没有，我们是 无心的无心插柳，但说不定呢就造成了别人的安慰或帮助，没错，所以每个人都要试着去付出或给予一些东西，这都是一个无心插柳柳成荫的过程。那其实你从2015年开始，从买 Melody 到现在，你觉得自己有怎么样的转变呢？这个转变是从转变哦。如果说从整个人的心境在演艺事业上，就是从本来还在努力到几乎觉得没有关系要放弃，然后到现在再觉得，好吧，那我们再来目前玩玩看，带着一个比较平常心的心情，是，因为像现在我们听到这首歌是我在应该是17年的时候去韩国发行的一首单曲。我们现在听到的这首歌呢，是孟庆儿跟 Andy 一起做的，叫做 You and I。对，这个英文词是我写的。对，然后第一次写英文词，去韩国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但我也必须说，那边的一些制度上真的对女生会觉得比较不舒服一些。然后再回来台湾，又一次的归零。那一次之后，我几乎就觉得没有关系，我们就开始做幕后，培养我的幕后技能，培养我制作的眼光。我觉得很，这是一个很大的转变。我现在非常感谢上帝这样的安排。而且我其实已经做得很开心了。我觉得没关系，我们就帮别的艺人来做，帮别的艺人来打造。我也觉得我做的很有成就感，很开心啊，很有成就感啊。对，我不一定要在舞台前面，我坐在幕后，我也觉得这是我往后的事业。是，没有想到因为金曲奖上台，这个金曲爆乳妞的称号，攻占了，也算是爆了一个礼拜。对，所以再度的被受到注目。那也决定好，那我们再重新回到目前来，把抽屉里面的歌拿出来给大家听听看。这个过程呢，隔了几年呢？大概有两三年、对，这两三年可能就是三个月一个通告，然后到现在忙的时候可能一天两三个通告，有时候忙不过来也会觉得
很焦虑，嗯，还在熟悉回到目前该有的步调，该有的状态，嗯，原来，其实我觉得现在回到这个目前呢、啊嗯，做了撩这首歌，又有一个更好的呈现给大家了，非常棒。谢谢，希望听众朋友也能这么觉得。就是我在记者会的时候，我很语重心长的跟大家说，嗯，希望大家在注意到我的身材的同时，也可以听听看我的作品。那如果我的作品有说服到你的话，我真的很开心；如果没有的话，请继续听我的下一首。嗯，对，一定会被每一首歌打动的。嗯、不管这首有没有，下一首你可能就会被打动了。继续努力。对、嗯、非常棒。那其实从以前到现在你也挑战过很多不同的身份耶，嗯 嗯歌手、演员、主持人，哇，都有耶。对啊，就是什么都做，然后怎么这么厉害，什么都什么都会一点啦、嗯、对，你自己觉得自己最喜欢哪一个身份呢？喜欢音乐啊，喜欢做音乐，而且做音乐的时候做音乐还是最喜欢的是我能够在舞台上唱自己的歌，那是一件很主观的事情、嗯、就是我可以完全透过歌曲把我想要把我的世界把我的观念把我整个人的意念传达给大家，嗯，那真的是非常爽，这是你的故事，你的想法，而且是因为我都是唱创作嘛，对，如果主要是唱创作的时候，那真的是最爽的状态、嗯、那其次可能就是在创作音乐的时候，在制作别人的时候，我也都觉得很喜欢。主持我也非常喜欢，因为那是一个二度创作，嗯，对，比如说我今天来访问佩琴，嗯，我来访问你，身为广播就像你现在在访问我一样，然后嗯，你透过可能我说的故事，然后内化成你的一些感想。嗯，那我们在外面做外景节目也是这样子，而且要快速的体验不同的人的人生，对，吃不同人做的东西，做不同人的职业。嗯，没错，就是一个过程，让你好像体会到了别人的人生之余，你又幻化成自己的了。对，那个过程也是很爽的，非常有魅力、嗯、那我们现在听到这首歌是17年的时候和 Andy 合作到韩国去制作的吗？对，叫做 You and I。 而且那天是我下飞机然后搭计程车到录音室直接录音，下雪，超级赶、嗯、哇、嗯，非常赶的行程，很好玩，还下雪，很专业的制作流程，而且我真的不夸张，我这首歌我只录大概一个半小时，哦、很快耶，对，我很感谢我那天没有丢脸，嗯，就是有准备好了再去。是，那我们现在继续收听《You and I》这首歌吧。I'm so loving you, oh yeah, oh yeah, loving you. You and I in love, you can't cry and love. Baby, I'm so loving you, baby, I'm so loving you.想象，你说好多故事哄我到梦想，我试着爱你信口拈来的才华，我笑着看你卖弄微色，你摆脱太宰治的黑眼笔锋，你深受于宋语言诗的启发，身为作家独赞情节无伤大雅，关于家是否为写实笔法，别拆穿你的话，装傻就会有你的谎。
我们现在听到这首歌呢，就是来自于刚刚孟青儿所说的，有一首歌呢，它有深色的画面，但是里面当中你可以听见白色。其实应该说，我觉得这是一首，它可能在黑夜当中点着一盏蜡烛，或者是在黄昏的旷野里面奔跑。对，就更精准的说，所以我要求很多，我都会直接跟导演说，我觉得应该有这画面。哦，你刚一讲，真的好有画面，非常有画面。这首歌是之后未来要带给大家的作品。对啊，现在就在想说要怎么样在黑暗当中拍蜡烛啊，所以大家都已经参与了我的 MV， 到时候记得要去看。我们一定要去看。那这首歌的歌名，我们现在可以透露给大家吗？这首歌叫做《放羊的孩子》，是《伊索寓言》里面的一个童话故事。你知道吗？知道了，放羊的孩子、非常有名啊。对，我把它拿来比喻成在情感当中一直反复的，一直让对方很没有安全感。对，他可能就是这一段我爱你我爱你，他说的我爱你可能不一定是代表真的爱你，他在试探你，你会怎么回应他，你爱他有多少。哇，我觉得这段话非常的美，就是你把这个感情的状态形容得非常好。我自己这就是一个在不是那么完美的感情状态下写的，然后用了一个很纯真的、很无害的童话，但是来写这段恋情，对，而且最后大家都被吃光了嘛，对，就是被大野狼吃光了，是，然后。所以我在这个歌曲里面也说，最后你的反复的爱，你这样子的一个不诚实等等的，就把我们的爱给吞噬殆尽了。哇，原来是形容这样的一个故事。是你自己觉得说很有共鸣，所以写了这首歌吗？你知道痛苦的时候总是文思泉涌我也觉得你也是吗？我觉得我在写作这条路上啊，你越痛苦越悲伤的时候，哇，灵感爆棚。对，真的是就快，就写完了。心情好的时候要写，想不到，完全想不到，真的要一修再修，很痛苦的这样写出来。我像我现在就还蛮幸福的，就很难写。这是一个突然幸福中的一个小代价吗？对，幸福的代价。没错，甜蜜的负担呢。没错。那我们回归到你自己身上好了。其实你最近有和一位音乐制作人叫做陈华。是你也认识吗？ 你们要合作《我们都有病》的故事专辑耶。哇，你做功课做的也太 detail 了吧。是，我觉得好特别哦。为什么？你是在我的社群上看到的吗？你的粉专有分享呀。这是非常特别的一件事情耶。对，这是今年希望我们会在第三季做的病友故事专辑，每一首歌都是为 一位病友而制作的。然后我很荣幸不只可以做歌，而且还担任一位病友的代表。是，因为我要讲一下为什么自己也是一个病友呢？因为我在2016、2017年开始，应该说其实2015年开始我就有严重的忧郁跟躁郁症。对，然后就经历了很长一段时间的低潮，然后那个时候我去心灵绘画治疗。你有没有发现我一直在看下面？我一直在解构我自己的行为。好 ，OK， 我就是去心灵治疗、绘画治疗、自杀防治中心去催眠、去针灸。我经历了好大一个这个身心疗愈，然后寻找自我，然后从当中破茧而出的过程。对，所以我自己觉得我有一点算是在这部分的专长。就是经历过。这个过程当中你一定有很多自己最痛苦的部分啊，可是你就这样子走过来了。
真的是感谢主让我能够遇到好的伴侣，嗯，然后遇到神，一点一滴的，真的是，你说我到现在好了没？我有时候他还是会回来找我一下，只是那个程度一直在降低，嗯，而且我知道，因为你们都还很年轻，你们对我来说。也不是说女儿的存在啦，也没有，我也没到那么老，可是就是我觉得我25岁才开始认识我自己耶。哦，我觉得25岁以前的我都那都不是你自己吗？那都是很小部分的我根本就还没有发觉那个我的背后。对，哇，你的背后有什么呢？比如说我的原生家庭带给我的影响，嗯，小时候的每一件事，每一句话，然后我每一个内在性格，对，我到25岁，我觉得我才开始知道原来我是长这个样子的。在那一年我开始创作，从25岁开始创作了，认真开始创作。嗯，对，你刚刚说到小时候的每一句话，你记得小时候的话？我记得别人跟我说过一些比较重要的话哦，你才回顾发现了自己最真实的样貌吗？对，你才知道原来你有什么，你缺乏什么，嗯，你喜欢什么，你害怕什么。是，嗯，我25岁以后才，我现在回想才知道。但是会不会等到我50岁的时候，我再回头看，我才知道，我才会说，哎，其实我30岁才开始。搞不好会一直往后推哦，随着那个年纪的增长。嗯，所以我觉得很期待你们未来再回来看你们自己，或者其实你们是完全不一样的人。哇，我觉得这个非常值得期待耶，好特别。我觉得年龄也很值得害怕哦。对，我觉得年龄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界限，就是每一个人都有自己属于自己的一个转捩点的年龄。嗯嗯，对，也不一定是年龄，它可能是你经历了某件事情，而这件事情要在什么时候发生或发酵。有时候事情发生没有什么，对，发酵才恐怖。哇，就真的值得害怕了。对，我觉得人真的是很奇妙，很奇妙。嗯，有可能我今天听到了一句话，但这句话在10年之后成为影响我生命很重要的一件事。我想讲一个小小的故事。嗯，请说。我奶奶爷爷带我长大。嗯，然后我奶奶在她最后的时光，已经在床上，但是就比较没有办法起身啊，然后说话都有气无力。有，我大学毕业，我还没有毕业，我大学中间回家看他，我穿着一件绿色的风衣外套，嗯，他就躺在床上，然后就用气若游丝的声音说，因为我的小名叫 BB， 嗯，他说 ，BB， 你的外套好漂亮啊，嗯。你还记得绿色的风衣外套？你记不记得我刚刚说我最喜欢的颜色是什么？就是绿色。嗯，对。当下我只是觉得，我只是觉得很高兴，我买对了衣服。嗯。可是过了不知道多久以后，我发现，我希望我的房间是绿色的，然后我希望我的用品是绿色的。然后我最喜欢的衣服变成了绿色。我讲着讲着有点想哭，因为我每次讲这段故事，我就会觉得，你知道一句话可以造就一个人，嗯，因为他的一个赞美，从今以后我就觉得绿色是我最爱的颜色。嗯，原来，所以它是会发酵的，它是从那时候开始让你突然间觉得我的世界都想被染成绿色。对，因为他即使病入膏肓，他都要说我好漂亮。嗯，所以每个人的一句话是很重要的，多说好话，别当酸民。是，怎么突然间最后来了一个大呼吁呢？没有，就是真的，真的是，有时候你一句话，你不知道你会影响这个人什么。没错，嗯，我们说的每一句话都是非常有分量的。那回归到刚刚说要与陈华老师合作的，我们都有病的一个病友故事专辑啊。嗯，哇，这个创作理念是什么呢？
其实我那时候给他听了一些我的歌曲，然后目前陈华老师是说他很喜欢我有一首就是在我忧郁症的时候写的，嗯，我当时躺在床上，然后觉得我的身体都是黑色的血，我觉得很不舒服，那个不舒服是我开着灯但我觉得我的世界好黑，嗯，我在一个很痛苦的状态下也是一样，格外痛苦的时候都写得很快很快，一个晚上就是写完了 一整首歌，嗯，词曲同时出来，然后这首歌他很喜欢，所以我想应该就是会收录在里面，代表着一个忧郁时期忧郁症的歌曲，嗯，是。那我跟我们都有病合作也是因为不论是我自己的文明病，还是我妈妈是癌末去世，口腔癌去世，那所以我也担任了陪伴跟照顾者的身份，嗯，所以在这个生老病死在疾病的过程当中，哦，对，所以我在30岁的时候又有了一个很大的转换，嗯，我不是只是认识自己，我还原谅了自己，原谅呀，嗯，原谅自己也原谅了别人，怎么说是原谅呢？就是因为跟我的家庭原生家庭有很多的不谅解，但是我在因为妈妈的生病当中我们完全的和好，嗯，对，所以我心中的刺，那个最原始的刺还有不谅解都不见了，终于那个刺被拔起来了，嗯，而且因为我原谅了一个我生命中最大的伤痛，所以从此以后没有什么事情就是影响得了我，嗯，连这个关我都过了，嗯，所以我之后我就健康了很多，嗯，太好了太好了，很高兴可以听到这段故事的分享啊， 嗯相信各位听众朋友一定也会觉得哦，自己的人生可能可以跟我们梦梦的人生引起一些共鸣点，你觉得可以吗？我觉得可以，我说你本人，我自己可以有吗？哪一个 part？ 我觉得刚刚你说每个人的年纪到了一个定点的时候，嗯，你会突然间发现，哎，这不是你自己，或是说你会突然间找到了很多自己的面向，嗯，这部分，嗯，对，当然还有那个灵感爆棚的部分，哇，嗯，好有共鸣啊，真的，是。那我们非常期待这个故事专辑，嗯，非常值得期待。嗯，那最后就是想问，我们回归到音乐身上啊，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觉得？哇，我就是热爱音乐，我喜欢啊，我从高中开始玩团，然后嗯，高中交了一个男朋友，嗯，我们在一起很长很长的时间，他那时候就在创作，我只负责唱歌，然后到后来结束了这段感情，嗯，25岁就是因为这段感情的结束，我一夜白头，Wow，没有白头，我一夜灵感爆棚，一夜灵感爆棚。从此以后，我就觉得我必须要透过创作来抒发我生命中的重量。是，所以如果你想要创作的话，去分手，谈恋爱没用哦，然后还要分手。好了，有谈恋爱可以，你可以去写写开心的。可是，哎呦，怎么办？真的是很。这就是甜蜜有甜蜜的代价，嗯，然后伤痛有伤痛的收获。哇，这段话说的超好的耶，就跟你那个浪漫的内在跟理性的外在。对啊，所以我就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我的创作的历程，嗯，那一世我就很享受夜深人静或者是在坐火车，我很喜欢在坐火车、坐游览车、飞机，哦，尤其是飞机。我每次坐飞机，我都会把餐垫拿下来，然后把就是有时候没有本子啊，嗯，我就拿那个餐巾纸，是，我就开始写了吗？哇，对，太厉害了，就写什么。你在各种交通工具上做创作，我最爱交通工具，交通工具也会让我灵感爆棚。真的假的？ 你可以试试看，太有趣了吧！试试看、嗯，交通工具是吧？那明天直接买票搭火车，嗯，对，没事就搭火车，没事就搭火车，写不出来的时候就搭火车，嗯，就是想不到要怎么创作，搭火车，飞机飞机太贵，对，我们先搭火车，搭那个不行，还是要有餐点的，嗯，对，不然那个区间车太难，还要分啊，还要分车厢啊。对，是，嗯，哦，这是一个好特别的经历哦，嗯，原来，那我觉得说词曲创作其实对每个人来讲都是一个抒发的媒介，
也是一个可以说故事的地方。对，你觉得词曲创作你自己觉得最有魅力的地方是什么呢？你自己最喜欢它带给你什么？词曲创作最有魅力的地方哦，就是文字是带有能量的，文字绝对是带有能量的，所以当你很快乐的时候，你把文字写出来，词曲写出来，你会觉得更加快乐，然后你唱给别人听的时候，别人也会觉得很快乐，别人也会觉得正能量。那如果你觉得很愤恨的时候，你把它写出来，你也会觉得啊，我了了一桩心事，我没那么恨了。哦，没有试过，对不对？这是词曲创作的魅力。原来愤恨可以写进歌里，你可以宣泄，可以耶。我觉得写完以后就觉得，像之前就是有时候在工作上遇到一些就诈骗集团，然后我记得我就写了一个类似诈骗集团的歌，写完就觉得啊，没事了，没事了，一身舒坦了，这样子。对，因为文。可以借由文字的抒发，然后就把能量寄托到歌曲里面。对，你可以传递，然后你也可以减轻你的重量。哇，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事情。你把自己投入于一个创作上，你好像就把这个包袱卸下了。对啊，然后你不一定要歌曲创作哦，失恋的时候写一段很优美的文字，你也会觉得好，我释然了。对，有试过吗？我觉得我会耶，就是如果在感情失意的时候，对，我觉得任何人好了，可能都有一些感情上不顺遂的经验呐、那搞不好他们就会觉得需要一个出口。有时候你写下来，或是你把它做成一首歌，任何的窗口。就让你放下了，而且那是记录生命一个很美好的方式。我真的耶！你事情过了，你再回去看，哇，当初那么美好。然后事情过了再回去看，哇，当初这么黑暗，写的这么好。虽然很黑暗，你就觉得哦，那段真的很惨，那段时光真的太惨。但是你会觉得写的真好、我现在写不出来。对，我会觉得我有是不是真的？我会有这样的感想哎，真的，我现在回去看那个失恋的文字，我真的写不出来耶现在。是为什么我刚刚说感情失意的时候，其实我自己本人是没有交过，就没有谈过恋爱的。那你潜力还超大，你潜力现在可能就以后你知道300倍的那个创作能量。哇塞，我觉得很期待，对不对？灵感爆棚的时候嘛，先去预定，先去买火车票，然后再去交友软体。好了，去联谊，一个灵感爆棚的过程，这样子對哇。这是我们创作最大激发灵感的地方嘛？对啊，像我现在这样，都有点不知道灵感从哪里来。太幸福了，就是稳定，然后幸福。对，原来，我觉得这段过程真的很有趣耶，就是大家一定没有想过，我们的灵感是这样来的，真的非常有趣。对，其实这个是创作课没有教你的事。对，创作课不可能教你的事情。就是这些，没错。了解。那我们最后回归到撩啦。我们现在目前对未来有什么样的规划呢？梦梦未来会有怎么样的宣传呢？今年是多产倍增的一年，希望我可以很有效率的每个月有一首跟大家见面，然后在想到我就头痛。我应该在4月底、5月初的时候办一场个人生日音乐会，希望大家要来哦。那相关的售票资讯应该在我的 Facebook 都可以找得到。在6月19号也有一个我们公司主办的募款音乐会，然后不止我一个艺人，也会有其他的艺人。我们帮中义基金会受虐儿、失忆儿去办了一个这样子的募款音乐会。然后你看，今年我还有跟我们都有病的病友故事专辑。其实我在10月也会跟乳癌防治协会有一个音乐的合作。我想今年是很多可以听到我不同的音乐、不同的风格，还有我跟不同的人 featuring。然后我在暑假的时候也会跟 La Mi Girls 去出一个动感唱跳歌曲。哇，这个好像更值得期待耶。你怎么可以这样说呢？这人们的都很值得期待。对，都很值得期待。是哇，有一系列的宣传流程，一系列的活动。就是永无止境的希望能够趁他还没有忘记我的时候也听听我的歌。
那我们要在哪里搜寻到你呢？Facebook、IG、YouTube 搜寻孟庆儿，孟子的孟，庆祝的庆，而且的儿。嗯，你知道这三个字全部都会被写错，因为大家可能，孟应该不会写错吧？哎、欸，还是会有人给我写做梦的梦、欸、哦，真的假的？然后那个我的儿子的儿，就是天天被写错，嗯 ，every day， 对我都会收到包裹，或者是粉丝团 IG 有人 tag 我，然后都是 tag 错的这样子。对，是孟子的孟，庆祝的庆，而且的儿，然后希望大家可以透过社群更加的认识我，了解我。搜寻孟俊儿的 FB 粉专 YouTube 频道，对，我们都可以找到未来的活动资讯呀。Yeah.那非常谢谢孟庆儿今天来到听听事务所啦，谢谢季瑞、谢谢季瑞，谢谢各位听众朋友的收听，再见，那我们下周再见咯，拜拜。上山崖那几丈干崖，我爱。